霍去，然后内线疯狂的摇背啊，去吃尼克尔森，哇！这球给了一个技术犯规啊！许正豪注意控制，注意控制啊！这个情绪上有点失控了。确实，刚才暂停之后呢，王治指导这种激将法还是起到了作用啊！许正豪回来之后，像是被点燃了一样啊，像是被点燃了一样。但是就是凡事都是过犹不及啊，要注意适度。这是犯规发球啊，确实许忠豪，确实许忠豪从这个身体上来说，去吃尼克尔森呢，尼克尔森是很难顶得住。尼克尔森有点被吓着了，好像啊，怎么这么猛啊？他可能并没有情况，回来之后呼就跟开了大招一样。哎呦！哦，吓我一跳！这应该只是换下来冷静冷静。哎呦，许正豪摔毛巾了啊！这边要注意控制。王治指导可能是在聊刚才没上进的这个球啊。哎呦，许正豪，这个球稍微有点上头啊。王治指导呢，因为